来，护目镜戴上啊！好累了。走。
左边。Go！你的快没电了呀？对，我的好像快没电。等他们打差不多，我再出去啊。快没电了啊。有第几手啊？高塔那下。小胖子有狙击手啊？有啊，一直。我不知道啊。就一颗子弹，一颗子弹。然后来一个啊！大家打的都这么保守，那个吗？还是带量都太少了？我是快没电了。你待会去电啊？你还有吗？有，还有啊，要上去哪？汽车后面一个，然后抬一个，汽车后面一个。你要不要上去会比较好打？你看他站起来都没事。你上去帮他看另外一边就。对啊，快没电了。死掉了。我没有电了啊。没电了。对啊。我没有带下来啊。我们换手枪，可是等他们打到差不多，我再前进好了。峰哥很悠哉啊。哎，那是敌人吗？哎，靠背，对不起，我的错。哦。哦，还好多人哦。我打到自己人了。高塔这边了。我想说他的方向怎么是朝这边？我打这边。哦。你要是你那把枪可以打很远吗？那这边我正前方有一个啊。拿步枪不打，枪拿高一点啊。
哎呀，左边要压了，左边要压了。你干嘛一直跟在我屁股后面啊？你可以往前跑了。看不到。哎，谁帮我打那个窗口那一个？右手你的枪就没有那个后车的那个，对对对，给住了。嗯。你有手枪吗？有。盯着左边，借我用一下。你还有弹吗？有。左边那边有敌人吗？有，左边最底端。靠过来，过进来一点。没有打到，看不到外面。有人。高台底下有一个。他死了。死了，你打到了。应该吧，我也不打。他左边还有一个。也死了。那阿良，我从左边攻，你帮我掩护啊。好，go。